厂长来验收维修好的机器。厂长很认真的看结合的地方，第一台 OK 没问题，接着第二台，同样步骤再来一次。时间太久了，结合的地方太扁了，需要调整一下。调整好，我们再试一次。还是有点久，再微调一下，要调整好才行。主要是怕拉紧后结合太久会断掉，这样会有危险。OK， 刚刚好，验收完毕。